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工厂最新的一款无针水光仪。那首先包装箱是一个精美的航空箱，那么打开航空箱里面就是我们的一个手箱手柄的一个配件，里面有一台主机，主机拿开以后底下还有一个把我们的一些针头啊、说明书以及电源线是直接在下面的。接着我们把仪器拿出来组装，仪器拿出来以后我们首先检查一下配件齐不齐。那么主机、电源线、手柄、针头的话是有三种不同规格的，一个是 FI3 的，就是说直径是3毫米的一个针头，是做眼周的；一个是5×5的，就是说它面积是5×5一个单位面积的，它是做一些脸部的；还有一个是8×8做身体的；还有就是说明书以及一些滚轮。那么接下来教大家如何安装。那么首先我们把这个手柄拿起来，然后手柄上这里会有一些卡槽，那么我们对应在主机上这里放进去卡稳它就可以了。那么卡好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手柄，看我们这里会有一个凸起的槽，对应仪器后面的话也会有这样的一个槽，那么这里会有一个上端会有一个凹进去的，我们对准它接上就可以了。再把电源接上主机，这是一个电源开关。那么我们等下就开机给大家去介绍一下屏幕的一个界面。那么接通电源，打开后面的一个电源总开关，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主机屏幕，这里会有一个选择探头 FI3 的、5×5的、8×8的，那么它同时会有一个提示，我们要探头在主机上这里去接触了以后就可以进入到界面了。那么同时我们需要注意的就是要对应的8的探头，选到8的时候我们要用8的探头才能进去。那么我们把一个针头拆下来，我们看一下手柄，这里是有一个凹槽的，同时这里是有一些芯片接触的，那么对应我们针头上这里是一个凸起来的，同时这里也是有芯片接触的地方，我们一定要把这个凸起的在这个槽内，不能在外面，一定要在槽内，我们卡进去夹紧它，那么这样就接触好了。同时我们把这个保护盖拿开，保护盖拆的方法的话可以直接这样拔起来也可以，或者说直接往侧边这样拆也是可以的。那么我们装上我们的一个注射器，那么我们针头上同时有一些这些管子是方便我们抽产品使用的，我们把接上注射器，把产品抽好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安装在仪器里面。我们先进入到界面，这是5×5的针头，我们选择5×5，然后它是提示感应，然后我们滴一下，那么就进去了一个操作界面。那么首先我们看一下这界面上，第一个是我们的速度调节，可以从1到5根据情况去调节。那么第二个是一个剂量的大小，那么有1到20的调节，那么一般建议的话从10开始去给客户操作，根据一个药剂的浓稠程度去选择合适的剂量。那么这一个是 RF， 也是我们这款仪器的一个特色。这款仪器的话它是结合射频热量，还有我们的一个微晶以及我们的采光，那么我们开启的话是按这一个
键启动，会发现我们这里是会有光的，这是一个红光。红光的话也有一些镇静肌肤啊，还有说促进吸收、促进渗透的一个作用。那么我们选择绿光，它就会是一个绿色，绿色会有对敏感肌肤有个比较好的镇静效果。这个蓝光呢，是针对一些痘痘肌，对一些痤疮杆菌啊这些的话，会有一个很好的抑制效果。这里的话会有一个打击的时候会有一个发数的统计，那我们试一下。那么这发数就会在跳动，现在就打了20发了。同时我们有一个需要留意的，就是这里我们的话一个探头进入以后，它操作的时间是五个小时，现在它就已经在倒计时了5个小时。然后同时这个键呢是我们退出去的，这个是确定退出，这个是取消。那么这一个键也可以把我们当前的一个发数是作为一个清零的。接着我们看一下这些导轨上的一个我们的滚轮，它有两种，一种是只有一个滚轮的，另外一种是有两个滚轮的。那么我们安装的方法的话是，这边是齐平的，这边不平的是往里面套，安装进去，然后操作的时候就是这样的一个滚动。那么这一个它操作的一个优势是在于，有些人可能习惯是来回的滚动操作，来回的滚动操作，那这一种就会比较方便。我们装上去以后，可以这样操作了以后，然后这样再回去，它就可以来回的这样滚动了，可以根据自己操作的习惯去选用这个滚轮。接下来我们就在模特上去展示一下使用。那么首先我们在操作之前先讲一下这一个原理。那么这个针头的技术的话是一个以色列的最新技术，四兆双核射频输出模块，这是双核的。它同时会结合我们这个微晶平板，以及然后我们开启以后会有一个采光，它是三个功能合一的一款仪器。那么最好是跟我们的一些产品结合使用，就像这一种美白套盒。我们把这种产品抽好以后，注射器接上我们这个吸管，然后放到里面抽了，把产品抽出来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安装到仪器上面。我们这个这里有两个按键，一个是前进键，一个是后退键。我们一定是进入到这个界面以后才能推动这个前进和后退的。我们先把推关推到后面一点，然后装进产品，装的时候我们这样装进去，接上，这里接上，卡紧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推杆往前推，推到卡住就可以了。同时看到这里有产品管道，里面有产品出来就可以把我们这个保护盖套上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给顾客，给我们模特去操作。我们选择一个速度，可以先从3开始，然后剂量从10开始起调。一开始的话是建议把这个射频关为0，先在脸部先用产品先走一遍，走了一遍以后再开启射频的。那现在给模特展示一下操作的一个手法。我们都是按照这种轮廓线，从下巴到耳垂，然后鼻翼这里到耳垂，眼周，额头，沿着这些纹路去操作的。那么操作的时候，我们记得要把这个滚轮
套上。齐平的地方是朝外的，套上就可以操作了。操作的时候垂直皮肤，然后顺着滚轮的方向提拉就可以，不要说这种不乱的方向不定向的去操作，容易会造成这种感觉，客户会觉得有点痛。启动，然后剂量呢是要看到有淡淡的一层，但是又不至于滚落，这样是比较合适的一个剂量。那么操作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询问一下顾客会是否感觉痛，如果说觉得比较刺痛，我们可以把速度相应的降低。那么我们模特的皮肤状态是比较好的，我们可以选择红光，让我们产品更好的去吸收，促进它吸收，然后可以根据出液量去调节更适合的一个剂量。当我们把整张脸都润湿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接着去开启射频来操作了。那么我们也可以更换另外一个滚轮来给模特操作一下，还是这齐平的方向是朝外的，然后这个比较长的这个部分是在上面的。那我们这个操作的话就是这样，它就可以来回的一个操作，可以根据个人的一个使用习惯去操作，选择这个滚轮。那么最后我们就可以把这种换上这种滚轮，然后把射频开启，先从低档位一档去给客户操作，然后根据客户的一个反馈，然后去适当的一个增加。有热感吗？有一点点。有一点点是吧？那一点点我们就可以再加一点。感觉如何？有一点点是吗？那我们就可以再继续的加。它开启射频以后操作的会有一个做一个肌肤提拉紧致，同时去促进我们胶原生成的，形成这种促进胶原生成的一个环境。那么做完下来的话，皮肤的一个通透性都会非常的好。操作的时候我们也时常会问一下客户是否会有觉得比较烫，然后额头部位的话就会相对比较痛，我们速度的话就要适当的一个降低了。然后在操作的时候不要在一个地方停留太久，因为停留太久的时候，那个射频模块那两块白色白色的铁片那一块的话，它是一个射频持续输出的地方，如果说你在一个地方持续的停留的话，它能量就会有一个叠加的感觉，就会觉得比较烫比较刺。我们可以在模特的一个法令纹上多操作一下，开启射频去操作，它会有一个淡化法令纹的一个效果。来回的这样操作一下，然后可以在眼周这里的一个淡化鱼尾纹都会有一个非常好的效果。那么同时我们也可以在鼻子上操作，因为它是一个无创的，没有任何的一个禁区都可以操作。那么操作完的话，我们就直接给模特敷一张面膜，敷一张面膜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也要留意的就是，操作完的时候，这里的一个产品呢，如果说没有的时候，我们就不要再一直操作，因为它会
这个推杆一直会往前，那么这样就会容易造成对仪器的一个损伤，所以说这个我们留意一下。我们操作完就给模特敷一张面膜就可以了。同时有一个需要注意的，就是我们操作的过程中进入了以后，我们尽量不要去退出它，因为这个针头是要刷一个发束的。